很好玩了，浪来了。今天是2023年的11月21号，我们来到了澳洲悉尼邦迪海滩呐。这里很漂亮的海景哦。太阳快要下山了，但是还是有人在这边游泳啊，在太5点钟左右啊，当然也不会阻挡我们来到海边旅游的快乐啊。买了一个麦当劳冰咖啡啊，我们准备下海了。如果喜欢游泳的，快点来跟我一起啦！你看这个沙子很细啊，细绵绵的啊。说这个水是冰的不为过哦，好冷呢！哈哈，浪来了。我们等下到这个海浪的最前面那里啊，浪来了！哇！浪来，来坐起来。舒服哦，在这个这么大的浪里啊，正在海的中间呢，在等待这个大浪来了，坐坐。哇！浪来，这浪应该怎么办？坐起来！太阳又出来了。那现在又不怕冷了。很棒哦，还是要找这个志同道合、喜欢游泳不怕冷的。那现在已经下午的6点钟了，幸好还有一点点的太阳啊。喜欢来游泳的都不怕冷的，所以现在是夕阳的时间了。所以我说夕阳的这个光谱特别漂亮哦，我的皱纹都不见了，你看。所以夏天的海边是很美的哦，所以想来澳洲旅游的快点来玩哦。我后面有很多人来游泳了，一群的。